的时候，很多时触动心灵引起共鸣的，往往就是那几句入心入肺的歌词。歌词的世界其实很大，词中物，词中有物。为你写的歌，教问这不心酸即行即过，主人提及万遍分手无数跌倒。欢迎大家收听第52集的《词中物》，我是你们的主持人阿宝。过去有很多集都有讲起林夕，我们填词界的翘楚阿夕爷，讲过他和很多歌手的合作。但是这位夕爷究竟当年是怎样出道的呢？如果大家好像我翻不上下年纪的话，都应该知道林夕出道的时候就是随着 Raiders 一起出道的。咁 Raiders 就係一隊樂隊，而林夕就係佢哋嘅御用填詞人。之前好幾集詞中物咧都有講過，當年80年代中到90年代頭嘅時候，有好幾隊好紅嘅樂隊都有自己嘅御用填詞人。譬如達明一派就係陳少琪，Beyond 就係劉卓輝，跟住太極咧就係殷葵。而當年嘅 Raiders。可以話是四大樂隊之一，雖然只是last了兩年多左右，但他們流傳的歌曲，他們當年拿的獎呢都是不比其他三隊遜色的。跟達明一派一樣， Raiders 都是二人的電子組合，是一個歌手加一個創作人這樣。達明一派的音樂風格主攻的是英倫式的迷幻，而 Raiders 的電子音樂主要就是歐陸式的流行電子，節奏感是非常強烈的。這一隊 band 的組合呢，除了有主音陳德章和負責所有音樂部分的黃耀光之外，林夕這個御用填詞人幾乎就寫了他們全部的歌詞，也可以說是公認的第三個 Raiders 的成員。80年代的 band 壇熱潮呢，就造就了一個平台給這幾位新進的填詞人，他们能够用更加新颖的手法和题材去写他们的歌。其实当时的林夕仍然都是一位大学生来的。他就参加了一个非情歌的流行音乐比赛，就填了一首叫《曾经》的歌曲，后来还被钟镇涛改编了来唱。亦都由那时开始，林夕算是被人留意了。过了两年之后， Raiders 就成立了。怎样成立的呢？咁话说1986年有一个亚太地区流行歌曲创作邀请赛，系一个全港瞩目嘅超重量级赛事。参赛者咧就需要将本土原创嘅歌曲录成 cassette 带，然后送俾主办机构咧做轮选嘅用途。所以咧，参赛者好多都系有唱片公司撑腰，准备推出去嘅歌坛新秀。作为出唱片之前的热身，黄耀光很想要这个机会，他能够作曲编曲，能够做大碟监制，能够编排电子的乐器，演奏所有的乐器，录音和 live 那里做吉他手，基本上就接近十项全能，除了唱功就比较差，所以他需要组成一队乐队去参赛，四围地找主音。首先他是找到大家都很熟悉的蒋志光的，但是蒋志光当年已经跟宝丽金签了约了，后来终于呢都看中了当时在酒吧那里唱有些名气的陈德章。他其实呢都参加过好几次新手歌唱比赛，但是呢次次都输，都是好像怀才不遇那类型。他那种唱歌出来的气质呢和黄耀光那种电子的曲风是很夹的，结果就一拍即合，而且两个人都喜欢看当年82年的时候美国一套《夺宝奇兵》，就将那套戏的英文名其中一个 Raiders 那个字就改一改个字母，就变成现在那个 Raiders 了。然后黄耀光就走去找填词人，大家都知道他就找了我们这个填词界后期的天王，当时还在港大那里写着研究生论文的林夕，挖他过来写了一首词，这首词就是令到 Raiders 大红大紫的《吸烟的女人》。这首《吸烟的女人》他们拿了去这个亚太区流行歌曲创作大赛那里参赛，然后就拿了个亚军。
而冠军是哪首呢？冠军就是伦永亮唱的歌词，亦都是大家很熟悉，每一次听我这个节目词中物一开头都会听到那句歌词将音乐唤醒那首歌。在那个80年代的中期，有一个特别一点的流行文化现象，就是一班货车司机很喜欢呢炫耀自己晒自己那里货车音响的，揸车的时候成日都将个音量呢教到很劲，引人注目。他们揀的歌亦都成为另类的流行指标，或者 Raiders 的歌呢那个 beat 够重够霸气，特别好逢机，就成为了这班司机大佬拿来试机的热门歌了。当时林夕可以说是刚刚出道，正式有首公开的作品，首歌主要是描述大都会女性静默的心态，表面上好像几容易明白，好像求其写了一堆押韵的歌词，但其实有很多暗示和意象在里面的，是其实是林夕写得比较深的一首歌词，因为毕竟他初初出道呢就想写些很 aggressive 的东西。有个叫陈嘉慧的 blogger 呢就曾经分析过他这首歌词，譬如揸车就代表主角去冲破现实的期望，至于吸烟就是主角去掩盖心事的一个行为，倒后镜就是讲紧回忆，路牌就是指缘分的指引。大家在逢机的同时，不妨听一听林夕这个初出道的时候那种很落力去写这首歌的心思。六字驾车与寂寥随处躲，他惯了靠吸烟替代独自谈话，马路眼镜隔着阳光，不想远望，不需远光，因他拒绝期望，就让一次意点起一张很想见的脸，冷车相对似得这口烟，让上升的烟即将一张摸不到的脸，模糊的故事倒影到后镜内，淡绿衬衫衬着红黄灯号，车里暗笑的他会淡漠在长路，艳丽眼睛看着红灯，三种抉择偏偏要等灯光变换迷阵，就让一次意烧出一种封锁了的梦，最理想的戏车厢里上演，让上升的烟遮掩窗边不想见的路，谁人想发现习惯，剥去了镜框，看命运在转弯，拼命循环。不断驾车，因他一心要遇到可以变化的街。永没路牌，不断驾车，因他一生要遇到可以变化的街，永没路牌，不断讨厌，因他一早已习惯，像冷却了的烟，去用力浪息，不断讨厌，因他不想去习惯，剥去了镜框，看命运在转弯，拼命循环。的时候好多时触动心灵引起共鸣的往往就是那几句入心入肺的歌词，歌词的世界其实好大，词中物，词中有物。为你写的歌教文这不心酸即行即过，主人提及万遍分手无数跌倒。回到来词中物的第二节，我是你们的主持人阿宝。
今集咧系讲林夕同 Raiders。头先嗰节嘅时间咧，都讲咗好多关于林夕同 Raiders 开始嘅时候嘅渊源。而林夕为佢哋写嘅第一首歌就系、是《吸烟的女人》呢首歌咧，当时帮 Raiders 咧攞咗亚太流行音乐比赛嘅亚军，令佢锋芒初露，而且好有自己嘅个人风格。将好多嘅内心嘅变化投射咧，都用四围嘅环境或者一啲事物去兜个圈嚟影射。但系因为兜个圈嚟讲呢啲咁嘅嘢咧，对当时唔少人嚟讲咧，其实系相当之难去明白嘅。呢种新诗式嘅写法咧，基本上好多嘅填词人就会明白，但系对普罗大众嚟讲咧，就有少少困难啦。有一次林夕问卢国沾前辈《吸烟的女人》佢有咩意见嘅时候，卢国沾就话差咗一啲嘢。林夕再追问之后，卢国沾先至话：你其实想话俾听众听一啲乜嘢呢？言下之意系《吸烟的女人》冇做到一个所谓点题嘅功夫。于是喺下一只大碟传说入边，林夕就经常注意要为歌词点题。而唔系净系借一大堆嘅景物去抒发一啲感受，好似传说就系讲盟誓永守、地老天荒等等嘅事咧，已经变成绝世传奇事，已经系非常之难得嘅一啲传说啦。而别人的歌就系讲别人的歌，别人风光藏着我一生痛楚。除咗卢国沾之外咧，林夕亦都有问过佢嘅偶像林振强对《吸烟的女人》嘅意见。而林振强就好坦白咁样对林夕讲话，呢一首歌咧实在太深奥啦，所以林夕咧就决定要填一首象征自己身价嘅作品，就系头先都有提过嘅《传说》啦。呢首歌喺30年之后咧，喺杨千嬅同余文乐嗰套《春娇救志明》啊嗰套戏入边咧，杨千嬅都系攞翻嚟唱。而且仲令到大家忽然间去怀缅嗰阵时嘅歌，呢首歌相当之嘅抢耳，可能系第一首中文电子嘅作品，以文言文同白话文交替咁样写入去，配合重型嘅电子音乐，加埋中乐滴答嗰种编曲，玩埋时空穿梭，令到人哋听得好过瘾，可以话比玩电子中国风嘅周杰伦呢先行超过10年以上。人哋足球员踢得好，值回佢嘅身价，咁大家就叫佢做踢出身价波。咁林夕填呢首歌就可以话系显出佢嘅身价，写出身价词啦。佢将纸钗记、帝女花嗰啲嘅典故融入咗呢首电子嘅流行乐，仲要有陈德章急口令式嘅演绎，要睇晒啲歌词先知道唱紧啲乜嘢，写紧啲乜嘢。原来首歌是对爱情的态度呢，以古奉今，用古代的一些爱情故事去讽刺今时今日的爱情是几咁嘅脆弱，同吸烟的女人将情感淡淡咁样去用意象show出嚟，用暗示show出嚟，是唔容易睇出嚟嗰种写新诗嘅手法嚟比较呢。传说可以话是一首复杂得嚟，但你睇完歌词你又会明嘅一首歌。林夕在访问里面讲过，他其实都挺硬颈的，他将身价力作这四个字贴在房里面，为自己打气，结果就写了这首传说。我记得当时还是读中学的我呢，看到这首歌的时候呢都吓了一跳，哇，什么有这么多文言文啊，又有这么多古文啊这样的呢，还要是急口令这样唱出来。咁嗰陣時咧，自己唔係好識點解咧，咁但係就係咁唱，咁啊覺得好過癮咁樣。入邊嗰啲紙钗记同埋帝女花嗰啲典故咧，要唱佢出嚟已經夠複雜啦，要將佢填入一首嘅旋律就更加困難。我求其唱一句：小玉點珠钗，圓滑球長埋，祝君把身歡，成龍頭豪門。呢幾句就用咗紙钗记嘅典故。咁啊，庵中孤青青，長平難逃情。江山悲哉选，流离仍重圆，就是用了帝女花的典故。最后这首歌得到了很多人的好评，对当中古今文字的磨合，用典的精妙呢都得到很多人的赞赏。之后林夕呢就一路扶摇直上，继续发表其他的作品了。
他开始明白到歌词和现代诗的不同，歌词是文字和音乐完美的结合，如鱼得水的婚姻关系。我们现在就听下造就了林夕的这一首新嫁之作《传说》。好多时触动心灵引起共鸣的往往就是那几句入心入肺的歌词，歌词的世界其实很大，词中物，词中有物。为你写的歌教文者不心酸即行即过，主人提及万遍分手无数跌倒。欢迎大家收听《词中物》第52集的第三节，我是你们的主持人阿宝。今集我和大家讲的就是林夕
同埋造就咗佢出道嘅 Raiders 乐队。头先嗰两节咧，分别就播咗《吸烟的女人》同埋《传说》。传说当时可以话系一首神曲嚟嘅，真系唔系咁容易有胆去咁样写法。曾经有记者问林夕，回顾30年嘅创作生涯，会唔会为自己划分创作嘅阶段？佢就话咧。大学毕业的时候，曾经尝试标奇立异咁样去做人哋唔做嘅嘢，就系用现代嘅诗嘅手法去写歌词，好似《吸烟的女人》咁样。当年咧就惹来唔少激烈嘅负评，后嚟先至将《传说》写咗出嚟。而除咗呢两首杰作之外咧，有一首都系好重要嘅歌咧，就叫做《别人的歌》。呢首歌系讲夜店嘅歌手嘅。林夕话：其实佢系好有动机、好有心计咁样写出嚟嘅一首歌，针对嘅系唱片业业内嘅人士、监制同歌手。首歌引起好多嘅共鸣，咁样有助于扩展自己嘅事业上嘅人脉。咁话咁呢首《别人的歌》对我嚟讲咧都系好大影响嘅。我当年咧听到呢首歌嘅时候，我先发现哦，原来歌词系可以写得咁细腻嘅。听歌的时候就已经能够看到那个画面，就好像亲历其境一样。他凭着自己的触觉呢，写了当时那些在走廊上唱歌的歌手，只是靠着唱人家那些口水歌，那些掌声全部其实人家都是给那首歌，给人家那首名曲，并不是给那个歌手的。他们不停地唱着别人的歌，得到的都只不过是别人的风光。而呢啲走廊嘅歌手，其实系好希望、好向往可以拥有属于自己嘅一首歌，希望自己总有一日可以出头。而林夕呢啲歌词咧，完完全全系借住成个故事、成个环境去表达嗰个情感嘅，亦都可以话系林夕嘅成名作品之一。更加讽刺嘅就系喺30年后嘅今日，好多真真正正有自己歌嘅歌手，今时今日。都要翻唱以前嗰啲经典嚟谷自己嘅人气，就好似歌词入边咁样讲，大家都要靠唱嗰啲人尽皆知的歌，观众先至会有回响。为何仍要歌唱？不愿再细想，每夜却照常等知音赞赏，曾用真心认真唱。藏着辛酸的歌，观众的声音却常比它更响。人人随意点唱，一样那些歌，唱吧，也惹来公式的拍掌。其实掌声属于那。人尽皆知的歌，演唱的歌手却如永没名字。骤变的音阶，屡次起跌，如同年月蹉跎。别人的歌，别人风光，藏着我一生痛楚。但我不甘心，永远灰暗。相信就这般无声的度过，人人随意点唱，一样那些歌，唱吧，也惹来公式的拍掌。其实掌声属于那人尽皆知的歌，演唱的歌手却。永没名字，骤变的音阶，屡次起跌，如同年月蹉跎。别人的歌，别人风光，藏着我一生痛楚。但我不甘心，永远灰暗，如同陪衬。不相信就这般无声的度过。台下热烈射灯正闪亮，像千盏欣赏眼睛，从
前，愿望逐渐变真实，如像看见听众个个细听我的歌。像首歌重复的度过，不相信就这般无声的度过。 Raiders 的别人的歌，在我细个的时候都自己唱过无数次了，也都启发了有少少想去填词的欲望。咁讲翻阿林夕，好多人都视佢系 Raiders 除咗黄耀光同埋阿陈德章以外嘅第三位成员，就差在咧，林夕唔使出去表演嘅啫。不过当时嘅 Raiders 其实好多人都知道，实际上系四个人嘅。第四个人就系头先有提过嘅啊，大家好熟悉嘅蒋志光啦。当初佢因为签咗宝丽金，所以冇办法去同阿黄耀光夹 band， 但系其实佢哋都好熟嘅。他用小光的名字去帮手，所以是没有出到名。其实他是有份做助理监制和做和音的，而且黄耀光呢是很相信他的。譬如刚才那首别人的歌呢，蒋志光比陈德章更加早去听这首歌，黄耀光呢就首先要找蒋志光去知道一下这首歌究竟行不行，他才再给陈德章听。但是结果 Raiders 呢都可以话是属于昙花一现的乐队，基本上他们只是出了两只的大碟和一只的 EP 就解散了。但是他们那种 Eurobeat 的风格和那些林夕有哲理的歌词仍然得到很多大家的认同，虽然他们其实加加埋埋都是二十几支歌左右。其中我自己有一首歌是很喜欢的，唱到今时今日我还是整首式背出来。这首歌叫做《人海中我是谁》，是当时一套电视剧叫做《人海绿皮书》的主题曲。细个时候喜欢是因为这首歌好听，这首歌感性，但是大个之后再听回，就更加的感触。第一句就已经是：但愿醒来活在孩童世代，不必支撑挣扎欺骗像眼前。整首歌就是告诉你，以前呢成日都希望有人会留意自己的感受，会顾自己的感受，但是大个之后你就要发觉其实没有人会理你的，你要靠自己去吞晒那些苦头，去自己坚强一点去面对很多不平的事。更加估不到的是，经过30年后，这首歌竟然更加适合今时今日香港的社会气氛。但愿醒来活在孩童世代，不必支撑挣扎欺骗像眼前。但是当然被活埋人海里面，慢慢总发现需要艰苦去演。曾糊涂期望会有别人观看我的泪，还完全忘掉此际我是谁，是多么渺小，眼泪流到嘴边，最后总要叹去谁曾顾虑。别再说半生不平事，无需听众人海里全是渺小的闲事，谁欢笑过谁哭过，同样
的时候，很多时触动心灵引起共鸣的，往往就是那几句入心入肺的歌词。歌词的世界其实很大，词中物，词中有物。为你写的歌，教问这不心酸即行即过，主人提及万遍分手无数跌倒。欢迎大家回到嚟《词中物》第52集的第四节。嚟到呢个时候咧，我好想多谢一位啊听众啊，佢个名咧叫 Michael， 佢对我呢个节目嘅支持咧，真系令我啊非常之感动啊！为咗听我去讲述啊林夕同 Raiders 嘅故事咧，佢竟然将 Raiders 仅仅出过嘅两只大碟咧，由香港嗰度咧寄咗呢两只 CD 过嚟俾我，所以大家能够听到咁清晰、咁靓嘅版本咧。都是要多谢 Michael 的，尤其传说那只复刻版呢，真是黑胶碟这样的质感，即是上面有些纹这样，然后整只碟是黑色的，很漂亮的。我非常之感激，希望呢今集啊宝没有令到你失望。讲回 Raiders， 其实在网上面呢，能够讲到 Raiders 和林夕的报道不是那么多，因为 Raiders 基本上呢都已经是、可以说真是昙花一现的一对乐队，在89年左右就已经解散了。短短的3年之内，其实他们都制造了不少的经典的。究竟他们为什么解散呢？即是当时的势这么好。据闻呢，就是黄耀光呢和唱片公司呢就有些分歧。也都有传闻就说呢，唱片公司只是想力捧一个偶像歌手，也就是捧陈德章。就是在80年代尾，乐队热潮慢慢冷却的时候，黄耀光决定退出 Raiders， 跟着陈德章单飞之后成绩不是那么好，毕竟 Raiders 的确是很有风格的一对乐队。黄耀光的曲、林夕的词和陈德章的演绎呢，其实都缺一不可的。黄耀光的作曲和林夕的填词的默契呢，去到一个不需要怎样沟通和修改的地步就已经可以出歌了。所以林夕基本上包办了所有 Raiders 的歌，除了黄海芹填的一首大热的倾心和小美填的人海写真之外，全部都是林夕写的。现在就送给大家一首呢，可以说是解散前的最后一首 pluck 的歌，叫做《没有路人的都市》，是真的很有欧陆电子的风格的。桃人仍未擦过，一生不会有下次，却占据了空间，干扰了大事，仍然怀念你，但思想却是每日每夜左右寸步难移，偶尔妄想，假如热恋可再开始，但愿会走在未来，没有路人的当时，其实或会想到永久的意义。来到节目的尾声，都很难抉择送哪首歌给大家。无论是一首禁毒的歌曲《危险游戏》，林夕将它写得婉转得来又很震撼，又或者是很深情的一首抒情歌叫做《苦恋》，又或者讲述 party 之后就算之前几热闹，内心都是很孤独的那首《热闹过后》，全部都是林夕和 Raiders 合作的好歌。不过我想来想去，如果介绍 Raiders 不播这首歌的话，大家可能都会有些失落。而这首歌偏偏就不是林夕填的，就是刚才有提过的黄海芹化名做若愚所填的一首《倾心》。《倾心》可以说是第一代暗恋人哋或者是宅男的歌曲的始祖。有人说由卡拉 OK 兴起
到到卡拉 OK 没落，都是一路有人唱这首歌的。甚至黄耀光都承认，倾心这首歌出到来的时候，有人曾经借着这首歌去追啊周慧敏的。究竟追他的是陈德章啊，定是黄海芹，那就不知道了。送给大家我那个年代差不多每一个男仔都识唱的倾心。下个礼拜再见。曾自问样子真太笨，曾自问外表都不怎么吸引，却妄想跟你同行，请你明白我已暗中因你倾心。人越近越不敢发问，人越近越不敢将我心拉近，我的心窝已下沉，心里留住了自由苦困。如何在你心唱一个朦胧呈现我的爱，纵使骤晴骤雨尽管纷纷暗，求在你窗外徘徊，任这风吹雨打去，我仍然情愿更甘心不悔恨。让风光依你，无奈地让他将欢欣交给你，我的悲伤都求你痴情，宁静里让我可跟你一起，沉默地任痴心塌地，沉默地在唏嘘中送走希冀，剩我空虚中忆记，仍在偷偷想想你。如何在你心